春寒料峭就是刚进入春天还很寒冷的意思，有不少民众常会因此感冒。不过如果咳嗽症状好不了，就要注意是不是气喘急性发作的前兆。林庆雄医师提到，初春因急性气喘就医的患者至少增加2到3成，而部分患者常自觉气喘控制良好，对咳嗽症状不以为意。其实，若气喘发作代表呼吸道发炎状况为100分，咳嗽至少就有50分咯。可能在接触烟害等危险因子就会急性恶化，建议还是要及早就医检查，依医嘱用药。针对气喘控制较差的患者，也可合并使用健保那给付的抗胆碱制剂，改善呼吸功能，减少急性住院的几率。